试试，点一下。对，那你真的会弄啊？我以为你就说着玩的呢。中学的时候我经常来做，那个时候学习学得很累，这个就当是解压了。我上了大学以后基本上就没做了。原来那个白月光泥塑娃娃是他亲手做的。真不错。其实我们这个镇上啊，最有名的就是手工艺制品，玻璃、泥塑、藤编。哦，这家店的老板呀，是我表姨。小的时候，我妈经常带我来。那你干嘛要去银行工作呀？这么好的手艺，不是浪费了吗？好好培养培养，说不定还能成为一个艺术家呢。小脑袋，天天想什么？怎么样？想好再做一个什么？想好了，做一个大的全家福，有我爸我妈，你爸你妈，还有我们两个，一个都不能少。这人可不是很好做呀，而且一次性要做六个。你会做，我为什么不会做啊？我可以的。哎呀，你不要管我，你做你的，我做我的，别来打扰我啊。嗯，那我不管你了。走吧。做的怎么样了？做好了，你看。嚯，还不错呀。那当然。谢谢表姨。不客气，拿回家放在不容易碰到的地方摆好，避免阳光直晒啊。好。以后啊，这也是你的老家了，有空啊，多跟你的婆婆回到镇上逛逛。哎呀，这些年啊，年轻人一个个走出去，就剩我们这些老东西了。对了，表姨，对过那家做玻璃的兄弟去哪儿了？他们去年啊飞黄腾达，到市里开公司了，专做家装落地玻璃。听他爸妈说，两兄弟啊计划今年把公司翻一翻，做大公司呢。做大公司啊？表姨，您方便把他们的电话给我吗？他想做大公司需要资金吧？如果要贷款的话，可以来找我。真会把握机会啊！这职业没难度，有什么不方便的？一个镇上的自家人，回头我把号码发给你啊！谢谢表姨，这孩子真是客气。有钱呀？哎，我可不要啊！小恒难得回来一趟，我可不能收他的钱啊！小恒啊，以后啊多带妈妈回来，让我们老姐妹啊有机会聊聊天就行了。行，没问题。那我就谢谢表姨了。哎呀，客气啥。好，那我们走了。哎，表姨再见。走吧，表姨。